我的太太好奇怪，还没结婚，她的话很甜，嫁给我，她改变蛮多，每天都瘦，快去赚钱！早上的时候，她在我的旁边，我看她，哦，她怎么了？我告诉她 ，Honey， 我爱你。她回答，快去上班！我起床，我要去上班，我泡咖啡给她一杯，我告诉她 ，Honey， 我爱你。她回答，快去上班！快去上班！上班！在上班的时候，大家知道我的心情不好，因为我一直想她，可是她在我的心里一直说什么？继续上班。Terrible。下班的时候，我跑回家，因为我想她，可是她等在我们的门口。我可以发现他需要说什么？回去上班。晚上的时候，我不太累，我有兴趣，我要告诉他 ，Honey， 你有兴趣吗？他回答：上班。上班？Let me tell you about it. 死了的时候。我飞到天堂，我遇到神，我跟他聊天，我要告诉他我的老婆一直说什么，神回答：继续上班，回去上班哦。他这么凶啊！